阿勇戴着厚重的眼镜，埋首于堆积如山的电路板和电子零件之中，仿佛一位孤独的探险家。工作台上，各种颜色的电线如蛛网般交错，焊接的烟雾在空气中弥漫，散发着科技的味道。爸，飞行车不是用电池吗？怎么突然又研究天线？勇仔好奇地探头，打破了实验室的寂静。阿勇抬起头，镜片后闪烁着狂热的光芒，因为我要让它不用插电也能充电。勇仔惊讶地睁大了眼睛，仿佛看到了一个不可思议的奇迹即将诞生。阳光普照，空旷的地面上，几颗人造卫星悬挂在空中，静默无声。飞行车的能源核心不是太阳能，也不是风能，而是低轨讯号充电。旁白的声音在空旷中回荡。阿勇抬头望向天空，阳光在他脸上跳跃，眼神中充满了探索的欲望。这些光束不是网络讯号，其实里面藏了一种微型能量。阿勇的声音带着一丝神秘。雪橇犬好奇地歪着头，对着天空发出疑问。汪！微型能量光束在卫星与地面之间穿梭，构建出一幅未来科技的壮丽画面。空旷的地面上，阿勇按下飞行车的启动按钮，车身瞬间被淡蓝色光芒包裹。淡蓝色的线条如同神经元般在车身外壳上闪烁，科技感十足。勇仔兴奋地惊呼：哇，不用充电线哎！阿勇得意地解释，他在吃卫星的能量波了。狗狗好奇地歪着头，对着天空汪汪叫。汪，你在吃天空哦。阿勇笑着安抚，放心啦，只有飞行车能转换，动物不能开，不能启动，不能乱吸。飞行车冲破大气层，如一颗金色流星划过夜空，能量条闪耀着无限可能。远处的雪地反射着微弱星光，与飞行车的光芒交相辉映，如同梦境中的奇景。天空有电，只是以前没人敢想。阿勇的声音在寂静的星空中回荡，带着一丝激动。那我们就是第一个敢想的人吗？勇仔的欢呼声紧随其后，狗狗也兴奋的汪，我也有参与。